为了要推广北海岸景观的幸福与美丽，近来在地将近20个店家合作举办活动，期待借由商家以及政府机关携手，要为地方带来商机，同时也办理公益的活动，以及宣传北海岸的有机农业，带动观光以及小农的经济，更要结合产官学，发展不一样的幸福北海岸。三只石门共有将近20个在地企业商家，为了要推广北海岸的景观与幸福美丽，近来合作举办活动，期待借由在地店家与政府机关的携手，可以为地方带来商机，也要从公益出发，让更多的游客以及企业家发现北海岸值得被保护与关注的议题。为此，商家们也聚集起来召开了讨论会，未来要结合产官学，发展不一样的幸福北海岸。这一次，我们3月23号礼拜六，我们有联合号召一个千人的大景坛，那主要是北海岸的商家企业联盟到当地的区域长官啊、地方单位，我们来做一个大串联，希望可以为当地做环保，做一个清洁，然后可以提升我们在地的一些环境品质。小农市集的话是在4月份，我们希望可以在所有的企业单位里面设置有机小铺，好，那这些地方旅客咨询，我们就希望把它规划在我们这16个商家里面。这是我们第二个计划中，那第三个计划，我们也希望说我们可以推爱情的扑克牌，推广北海岸的幸福产业。除了既定在3月中要举办的大型金汤活动，还有4月份也将结合在地商家共同行销北海岸有机小农产业，未来友善有机的产品销路，渴望在北海岸遍地开花。而台北市公益专案管理协会也将与圣约翰科技大学以及育成中心来合作，看准北海岸的幸福观光潜力，成为纾压活动最好去处。我们想要把那个公益做爱的连线，好，我们把石门还有我们这北海岸当做一个爱的基地台，然后传出去，所以我们希望连接产官学，一起来把爱变大。那目前很荣幸呢，我们跟圣约翰大学育成中心已经连线成功，然后我们跟北关处还有跟我们的区长石门区长三支区长都已经连线成功了。我想这是跨出这个北海岸浪漫北海岸幸福产业的第一步。我们来这边深耕4年，那它有一些很好的地方文化及产业，我们在这边在地经营，我们就有义务做这样的事情。除了提升自己我们经济能力以外，我们可以提升当地的产业，希望它可以更多的曝光，然后跟我们结合，也让地方也可以实力，好为北海岸来尽一份心力。北海岸的在地商家表示，在北海岸深耕将近4年的时间，希望透过这一次集合产官学的合作案，能够一起带动其他产业的发展，也希望以公益的活动出发，带动北海岸的经济成长，也协助北海岸的友善有机产业有更多的小活通路。记者赖平涵石门采访报道。